吃饭，金针菇。大把蒜。酱的这个骨头。把子肉。吃饭，今天吃酸辣鸡杂盖饭。这个酸辣鸡杂是免切的，
酸豆角呀，还有这鸡杂都是给我们切好的。鸡杂焯一下水，然后一炒就可以了。收到它那个包装上面有怎么就是炒的，很简单。姐妹们，酸辣鸡蛋你们去拍。吃饭，今天吃这个外婆菜炒的鸡蛋。外婆在双12的活动，6号、7号2天，9.9米给我们到手5包。回家随便炒什么都好吃啊！炒个蛋炒饭。配肉末，配鸡蛋，都可以啊。配毛豆、配豆角都可以。它是没有辣味的啊，你喜欢吃辣的可以放点辣椒，我这里面放了点，也可以配那个蒜苗，忘了。
个松花皮蛋，就是我拍视频里面吃的那种，可好吃了。哎呀，它是无铅工艺的，姐妹们可以放心的去吃啊。它是个个都是这种流心的。如果你不想吃它这么流心的，可以给它放一放。我也吃。我也吃了。我要吃一包皮蛋。大家一起吃。好的。它个头挺大的，36.9块给我们到手20个。20。20多呗。多。那100更多。那又是100多了。哎呀，我想吃。大家一起吃，行没？我忘吃片儿。不吃花吗？不吃花。我给你掰，我给你掰。个个都是这种流心的。掉了。就拍姐妹们，可以炒着吃，还可以凉拌。